孩子支原体咳嗽的时间会比较长，往往是疾病好转了之后，有的小孩会出现间断性的咳嗽，有的短则1个月，长的甚至半年、1年都有。因此呢，爸妈最关心是如何正确的护理。然后发烧治好了之后就反复咳嗽，看了反正就是那消炎药，反正就是还有点咳嗽，晚上也有一点咳，白天也有点咳，都不是太明显。护理呢，主要注意以下4点。第一点就是给宝宝合理的使用药物，一定要谨遵医嘱。第二点，饮食要清淡一些，不要吃刺激辛辣的食物，不要吃油腻的食物，可以多增加液体的摄入，包括粥啊、水呀、米糊、面条都可以。第三点，要注意环境的通风，让小朋友有足够的睡眠时间。第四点，支原体咳嗽前期可能是以干咳为主，后期可能会出现咳痰的情况。家长可以帮宝宝多拍拍背，多按一下足三里，帮助小朋友运化脾胃、运化痰。如果宝宝咳嗽会影响睡眠的话，建议不要马上使用镇咳药。家长在预防支原体感染的时候，可以额外注意以下2点。第一点就是增加小朋友的户外锻炼，给小朋友多去锻炼一下。第二点，支原体咳嗽的小朋友就要注意防护。如果家里有其他小朋友咳嗽或者是咽痛，就一定要注意隔离，就与小朋友减少接触，减少感染的机会。